嘉英女新昌隆分校校务暨教务主任 Sharon。我在嘉英女工作呢，已经有18年的时间。那在新昌隆分校也有10年的年资。那当初呢，会选择在嘉英女工作呢，纯粹一开始是觉得自己很喜欢英文，然后觉得英文能力还不错，然后另外又还蛮喜欢孩子的。那当初进来这个行业工作的时候，刚开始 interview 我还印象很深刻，我的主管问我说，你希望可以在这个工作学到什么？那我记得我当时不假思索地说，我希望可以学到很好的表达能力。那在当初呢，刚开始我觉得自己不是一个很有表达能力可以很完整的人。那但是呢，一路呢从英语老师到现在，可以在分校讲解课程，跟家长介绍我们的环境，那才发现说，其实原来有一天自己也可以让自己的表达能力可以比较完整。来到嘉英啊，除了觉得自己可以让自己的英文能力有所发挥之外，我发现教学是更有趣的领域。因为呢，公司会提供非常完整而且专业的培训计划，一路从初阶、进阶到高阶，让我们在教学上面可以有更完整的发挥。然后呢，也可以让我们更进阶到，我们也可以带领着我们的团队一直往前走。那像现在我身为教务主任，那我就发现说，我们的团队里面大家都有非常非常热爱教学的心。那我们带着领着我们的团队一起做教学讨论的时候，那相信也可以给我们的孩子带来非常大的注意。在新昌隆分校，我觉得最开心的一件事情就是可以发挥我们的团队合作力。我们是非常非常重视团队的学校，那每一个老师、每一位校务人员都可以有很好的发挥。那我们在我们的团队合作之下，我们举办了各式大大小小的活动，那像是我们的耶诞节活动、万圣节活动、我们的学艺竞赛，都非常获得我们家长和学生的好评。那我们非常热烈的欢迎，就是所有有兴趣加入我们团队的工作伙伴、英语老师，那一起加入我们，让我们的英文学习、孩子的学习环境可以更好。谢谢。